大家好，我们是恶心世界，今天呢要来洗书包，不然书包太脏了。哎呀，我里面还有一个这个竹蜻蜓的，什么鬼呀？怎么还有？我要吃。大家新年过得好吗？闭一下，拉一下。OK， 在这里。吸水。这样应该是可以，可以了吧？可以了吧？这次什么？可以了吗？我说那个旁边那个装水壶那边比较脏呀，装水壶那个下面那边，就是上次有什么掐到还是什么？这边了。是啊，旁边没有。这下面。没有拉链下面那里有吗？就比较脏，没有。看不出来呀、啊，这是黑色的。没有，那还好，应该是洗掉了。嗯，水里面，有吗？没有。不知道，嗯。
装一点水，水都流光了，再装水进去、啊哦。这里一条啦。对。那个，这里那个。下面吗？没有，现在没有。喂，是哪里？这里吧。啊？没有。喂，是哪里？不要去挤它，就不会，不太会流出来。一直加水，来着，来，来，你们开吵一下。嗯。好。嗯，我开吵了。窗了，把上面所有的泡泡把它冲掉，这才拿起来上面。把泡泡清除了。OK。嗯，你用那个先用那个吊子，哎，嗯，我们去哪里晒？嗯，先吊子，吊子好。嗯。我们洗完包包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